想霸面啊？没有没有，对不起老师，我知道我不在面试名单上，我的专业也不对口，但是我真的很想来圆圆社工作。圆圆社出版的每一本书我都看了，这里的书陪伴着我长大，求求你们给我一个机会吧。 求求你们，再给我一分钟时间吧！想问我什么都可以，大到圆月社的创业经历，小到每本刊物上的文字借鉴，我什么都知道。这次来上海找工作，我唯一的目标就是圆月社，做一个好编辑，是我从小到大的梦想。我不想抱着遗憾离开。我们要招的是文学编辑，要的是文史相关的硕士研究生。请问您哪一点符合要求、啊？ 执着、认真、热情。现在的纸书出版行业日薄西山，如果你们录用我的话，我一定会拼尽全力寻找最优质的作品，签下作者，绝对不会让圆月社成为那些出版社之一的。那请问您手上有哪些作者资源呢？暂时还没有，但是以后一定会有的。好了，一分钟时间到了。我，哎妈。 我真的没时间，我上班呢。对，你帮我接一下。等，等一下。这些是我这些年来写的一些书评，还有对畅销作者的一些研究整理，麻烦您看一看。请您相信我，我真的会做一名好编辑的。好歹是我想了二十年的地方，进去看看不过分吧？ 测呀、啊，那就是试试水嘛。三万册，试试水，你当我要饭的吧？和编辑吵成这样，这到底是哪家老师？ 这个数字啊，也是同类型年轻作家当中最高的了。当初《岁月如歌》是多少啊？十万加吗？周川老师啊，就这个薄的艺术啊，只是我们社里给您一个承诺。如果您的书销售的好的话，那版税自然是水涨船高啊。 遇见了很不开心的事，愤怒的同时也会忍不住想，是不是因为自己不够努力，才会遭受如此待遇？或许真的还需要继续加油，才能配得上我想要的尊重吧。又温柔又正能量，不愧是周川老师。 小白，你们家老板又不在、啊，他出去找书去了。我上次要的那批参考书目怎么样？都到了，还到了一本很难得的《夏目树十五八年的。真的？在哪儿？嗯，我们老板放书有点杂，位置比较乱，可能在那边，你得自己找找。哦，谢谢啊。老板，请问你们这里有没有《夏目树十，嗯，可能你得自己找找。哦。 书店这么随意。 夏目术士找到了，放心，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啊，那个，要不你先下来，我上去。谢谢。 呃，这本书我自己拿就行了，不用太客气。给，好。输的钱你到时候记我账上就行啊。谢谢。这不是你帮我拿的夏目漱石吗？啊？谁先拿到就是谁的，这书店的规矩啊。 翻书还快、啊，我们家老板也经常这么说。哎，新来那个，于主编，您找我是？找你来是把这个东西完璧归赵，拿着。您都看了吗？谢谢你给我的这次机会。打开文件，好好看看再说话。嗯。 出版业路在何方？纸媒的末路悲歌，还有，圆月社末路的贵族，类似的杂志文章，这里面收集大概有两百篇吧、哎。于主编，您听我解释。我知道，里面还有一封你母亲的亲笔手书，苦口婆心劝你迷途知返。不好意思啊，你这些私人物品我们不方便保管，收拾东西回家吧。啊、嗯。喂，老苗，科伟老师到了是吧？ 好，我马上过来。大家好啊，顾白芷，你怎么来了？好久不见，于主编，我调回上海了，以后还会经常见面的。 寇老师不会来了，我替他来的。嗯。他的新书已经转签到了新顿，我替他来送解约书。放心啊，违约金呢，新顿都会赔付清楚。不过他那本代表作五年的版权期限马上就要到期，麻烦尽快停止加印。啊，这不可能啊！别别着急啊，我我马上给寇伟老师打电话。啊，不用了，寇老师说以后打球、滑雪都会找您，但是作为编辑嘛。 你好像没看过他的书，顾、嗯、白芷、啊，你这样明目张胆的撬人光彩吗？明目张胆，不是，这是寇老师主动选择了我们新顿这艘大船，毕竟我们还负责作品的全版权开发，和你们远远不太一样。与其责怪我，不如想想你们为什么留不住作者。 霍老师，这本跳舞的哲学家合同上写的清清楚楚，二零一三到二零一八年马上就到期了，我还好心预留了一个月给圆圆呢。那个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一下，嗯，于主编。 这本寇伟的小说，我记得明明是二零一四年秋天才上市的。那年我读高三，为了买这本小说啊，我妈差点打了我一顿。所以，这个版权到期时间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啊，哎，对对对对对，于主编，那个这个这个。 这个谁说,说说的有道理啊？那个我记着啊，呃，当时呢，柯伟老师呢，这个脱稿拖了一年才交到咱们社里面，所以呢，就是说这个出版日期也是往后顺延了一年呀、啊。这这个谁说的对？所以合同约定的五年是从出版之日算起，那算一算的话，顾白芷还有一年多的版权时间在我们言月手里啊。顾白芷，一年多以后再过来谈吧。 就是一本书而已，寇老师的未来都在我们新你叫什么名字啊？他叫初里，我们圆月的人。可惜了。以后如果在圆月混不下去，记得到新顿找我。 真的只想来圆月，下周来编辑部报道。真的吗？试用期两个月，试期七月薪三千五，全勤一百，每天餐补十块。有问题吗？嗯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我超开心的。于主编，我有问题啊，是,是不是？你看那个，咱们不是实习生有杜鸟鸟了吗？再招一个，是不是有点多了呀？我刚才跟顾白宇说的话没听见。 我们圆月社从来不招闲人，两个实习生最后只能留一个在圆月。可以，我没问题。嗯。狐狸精，狐狸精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现在可是圆月社的人喽！你给我的偶像江雨辰老师出书又进了一步。 先活下来再做梦吧。你懂什么？人生最好的状态就是略带风霜，甚至叫梦想。每天给我喝这么多碗鸡汤，也不怕把我淹死。这么犀利，你应该是没有书迷吧？胡说八道！我昼川会没有书迷？ 太了，这是街角书店。 难道他是周川的书迷？你也是周川的书迷？你真的是周川的书迷？他也是我的读者。今天人来的还挺多的啊。那当然，周川可是高人气作家。 虽然是处女座，但意外写的还不错。只是不错？岂止是不错！周川老师写文有一种古怪的幽默感，古代神话信手拈来，所以风格既轻松又有传统的韵味。你这书迷滤镜挺厚啊，周川就这么完美啊？当然啦，周川老师。 多么的优秀，从来没有见过这么优秀的作者和作品，眼光不错啊！哎，你看这位帅哥，我们两个都是昼川的书迷吧？又都喜欢夏目书石。昨天那本五八年的书，你能不能忍痛割爱让给我呀？虽说你故意来套近乎，是为了想要买书，这怎么能算是套近乎呢？ 我只是拉近一下我们书迷之间的距离，好方便沟通嘛。这么说来，你刚才夸周川的话也都是假的吧？这位帅哥，你就把那本夏目书士让给我吧，我真的很喜欢，很想要。你做梦！哎，周川，我请你喝咖啡。我说了。对对，对不起。谢谢你的咖啡。 爷爷，现在是上班时间，您可以下午再来打扫。我看起来像打扫的吗？啊，您拿着拖把不是来拖地的，难道是来参加魁地奇比赛啊？对对对对对，是来打扫。哎呀，年纪大了嘛，看你不干净就就打扫一下啊。那辛苦您了。好。也不脏，也不是很脏啊。 跟我妈一样，那双眼睛啊，种。你也是油月社的，我怎么没见过你啊？哦，我是新来的实习编辑，我叫初里。初次领域，请多指教。你也是《月光》的忠实读者吗？这是创刊号第一页上的一句话，是我爷爷给我取的名字的。<laughs> 夏老师，嘿嘿嘿您怎么提前回来了？<嘿>夏老师。 您是夏总编，怎么样？嗯，听说你接触过周川。啊，夏老师是这样，啊，这个周川呢，只有一部《东方乙文录》，论咖位的话，跟寇伟比的话，差的有点太多了。周川的小说我看过，我觉得他行。除他之外，还有没有别的人选？ 嗯，我想推荐江雨辰老师。谁？江,江雨辰啊？楚礼啊，我记得你是学金融专业的吧？那江雨辰那下滑趋势都已经那么明显了，他能当潜力股用吗？那你这金融专业是怎么学的？确实，江雨辰自从和顾白芷停止合作以后，已经接连失败两部作品了。 一两次失败不算什么的，一两次失败还不算什么呀？这就已经关系到我们这个编辑部的所有人的饭碗问题了。你以为你打游戏呢，还有好几次机会？你觉得你能唤醒江雨辰那个沉睡的大师吗？你比顾白芷还好用啊！小江当初呢，是袁社一手发掘的，任何人呢都得放弃他。 可是我觉得呢，院士应该给他一次机会。小鸟，哎<唉>，处理。啊，你们俩来。呃，刚才夏老师的话你们也都听见了。如果谁先签下合同，谁先做出成绩，那谁就先转正。 我愿意代表圆月去跟姜老师好好谈谈。我是他多年的读者，成功几率可能会大一些。我听苗副主编的安排，不能把江以诚便宜给处理。